新浪娱乐讯3月21日，冯绍峰在成都出席某茶品鉴会，这是他升级奶爸后首次公开亮相。冯绍峰身穿蓝色西服，帅气清新，与台下粉丝热情互动，心情大好，还在活动现场体验了茶道。大方表示，二叔请大家喝茶，视觉中国图。